一骑当千，甘宁玩乾隆，带上仓库里犄角旮旯的战法，竟然看到满红狗官也不虚。一起来看龙骑枪，分享全网最新黑科技实战阵容，欢迎私聊投稿。游戏玩不好，喜欢凑热闹。大家好，我是不灵冰糖葫芦。阵容来源3747区卡布奇诺。直接来看战法搭配：加点王元姬治理，甘宁全武 ，SP 黄甫松全统。阵容搭配思路大致是甘宁王元姬双核打伤害，战法搭配以攻为主，主打一个莽字，众望所归比较关键，甚至比带草船更适合这队。主要的经验包是各种突击骑，无论是吴骑、渊骑、三世旅还是虎臣骑，全部90%胜率，而且经常能低损。对战法骑，包括 SP 荀彧、五毛那些也能打。遇到贾诩的阵容会比较怕混乱。这场对战满红狗官枪是不是很惊艳？但是也有打平和被玩虐的时候，就看哪方发挥的更好，也算是一份惊喜。和无枪打也能五五开，还可以打慢速的盾兵，比如桃园盾，但打不了藤甲。劣势除了藤甲外，主要就是各种工兵，胜率28开。不过就这些边角料组成的队，还想要啥逆克制呢？这样的打击面已经相当的不错了。原本48级之前带过草船，实测下来比较浪费，用众望所归，强度并不会下降，甚至是更优解。一方面带草船需要给黄甫松加速，造成属性损失，另外阵容的劣势是圣器或者 SP 袁绍这种缴械，净化也无能为力。众望的机制可以利用甘宁的彗星暴击，一次就能造成类似一个突击战法的伤害。看似这个队伍是甘宁单核打伤害，实际和僚机组合类似，一半的伤害是王元姬带动甘宁组成，黄甫松保护主将王元姬不被控，大几式同理也相当于给甘宁多了个突击战法，也会被王元姬带着出来连击，同时增伤，在阵容里也是对这个边角料战法的最大化利用。我们下期见。